到这个年龄，突然间怎么会有机会可以上棒球场打棒球？哦，这真的是我们这一辈的人的梦想。世界沙棒锦标赛威廉波特那几场，我们当时都是守在电视机前面侧翼在观看，那时候真的很疯狂。还有红叶棒球队的开始在延伸到少棒，在世界冠军这个的时候，大家都很疯狂，但是很羡慕啦，因为那时候根本就没有看过棒球像什么样子。大家一起玩啊！说到麒麟棒球队，当初在招募球员的时候，我们是多方面的寻找，因为就算是以前都没有这个经验嘛，他们以前都没有打过棒球，所以说要想办法说服他们。当初设立的时候是一定要60以上，最少是60以上。长腿里面我们的球员的组成不像正式的球队说一直挑适合运动的、适合打球的，是精英型的。然后我们是一开始都鼓励只要有兴趣我们都欢迎他加入，球技方面我们再慢慢来训练。3 4 3 2 3 4 4 2换左脚，1 2 3 4，大家都心理上有一种质疑啊，我可以吗？我可以打棒球吗？还好我们找到很好的教练啊，很有耐心的慢慢开导他们，一步一步的这样子建立起这个球队。那这个过程中啊，球接不到啦，摔倒啦，都有啦。啊，我那无看卖者。哎呀，莫紧，成员以前也有中风过的啊，他透过棒球运动，肢体协调以后，协调性都非常好。以前跑垒的时候会拉伤啦，会跌倒啦，现在都改善很多了。其实我觉得这是真的是基本动作而已，对，就是就做比较多一点，就是会比较严谨一点，就等于说要求他们就是不能嘻嘻哈哈，咱尽量就是要上了球场就是要认真，态度要出来。我觉得打球是一个态度而已。一开始就从简单的，我只是站着抛给他们去接，他们会觉得说你怎么不用打的给我接，你是看不起我吗或干嘛？我说没有，你就慢慢来，没关系，不要急，因为以前就急，还没站稳就要丢了或干嘛，就很容易受伤。因为我来的时候大概好几位球员都已经受伤了，你动作先把它做对了。基本上你动作做对就不会受伤。我常常跟他们讲，我是比较夸张，我是跟他讲，你们哈这个姿势好像运动大乌龙，你们去接高飞球、接滚地球，但是我只是都会用夸张的方式啊，所以你们打击，你们打了好几百种姿势，都到现在还没有固定，当然是只是勉励了，他们也都笑笑了，是希望他们能够打好，所以他们是从刚开始想接触，然后一直到现在越来越有兴趣，所以一些事情其实就是这样子，你如果按部就班的循序渐进一直来练习，然后打了有兴趣，打了有一点成绩的话，他们会更有信心，这个年龄可以打这种棒球是圆他们一个梦这样子。好，哦，从头练习啊，投啦，投球啦，打球啦，打都要练习，再练习的。那如果打不好，投球投得很近啊，那以后慢慢投，慢慢练习，投很远的。不正确啊，他常常纠正我们了，啊，慢慢习惯就慢慢进入情况了。身体比较好，肩头比较好了哈。有这个机会，人家要成立棒球队，不老棒球队啊，我就说哇，那我来打打看，兴趣啦。哎，越打越有兴趣呀，啊！打击你说挥，我是挥的还可以，可是我那个打击那个 timing 我的还不太足，因为老了哦，教练教了还是会忘记呀，啊。有一次打到这边啊，他都凹车啊，就我不怕球，那个很强的球我也不怕，我来的时候就不怕球了，尽量不要受伤就好了啦。对啊，自己要保护自己呀，啊。这个球场是苏澳镇是元老的球场，当初是垒球场，所以它的名字是百米垒球场，已经荒废了差不多5年以上。我们一来看说，哇，这个护栏都烂掉了啦，整个草皮都是杂草丛生，护网护栏的部分因为已经都烂掉了啦，
那个护网应该是建了二三十年，球又烂掉了啊！我们请人家估计说，哇，要花费几十万呢，哪有那么多钱？后来我就想到说，向说镇公所申请，因为台风吹坏的路灯杆，动员我们的球员，这一台货车就把它载过来球场，再重新油漆以后，再架设上去。网子的部分，我们就去南澳拿废弃的渔网。哎，我们那有以前捕鱼的那个球员，他就教我们怎么样把渔网缝起来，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哎，这些长者都很用心，大家带锄头来，自己把内野的草皮都翻开。啊，女生球员就把杂草清一清，拿掉，一天一天慢慢这样建起来，慢慢把红土挖开以后再整平。我就变成哇，非常漂亮的一个球场。最主要的是球员对于球场的凝聚力的认同感，因为这个球场有他们的心血，所以他们会非常珍惜、非常爱护这个球场。是一个礼拜至少打五天，那我们跟我们那个投手是每天上班以前都要练半个小时。每天投球投半个小时，啊，这我们自我要求的了。一个素人的球队，你要在这个很多以前都是棒球高手的球队竞争之下，我们可以脱颖而出的话，没有比人家更努力是不可能的，真的是不可能。平常心啊，轻松打就好。好，来，去，加油，加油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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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过来 ，Yeah！ 我们要求的是比赛的过程，不是比赛的结果。哦，不要把输赢看得太重，就是说你在比赛的过程当中，你有没有把平常练习的充分的发挥，啊，这个是最重要的。我们宁愿输球，我们还是要注重我们自己培养起来的球队的感情。所以这个过程中的体能训练啊，肢体协调啦，还有团队精神的磨练啊，哎，大家现在都融合得非常棒。前两年我们都是打输的，但是经过这几年的努力，后两年我们全部打赢了，啊，所以说。没有什么不可能的啦，只要你努力。